来，胡老师，你怎么哭了呀？一个自己妻子阻止甚至不惜跟他离婚都要去联系的一个女人，你在离婚之后你会不跟他联系？真的一次都没有，没联系，微信上一个问候都没有，微信早就删掉了。那就奇怪了，你为这事都闹到离婚了，你跟他一点联系都没有？没有，一个20年前的人你把他重新翻出来，然后引起了妻子的种种猜忌，影响了你们的家庭和谐，最后甚至一纸诉状离婚了。现在你自由了，你反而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一点都不联系。其实来讲，从内心的说，我们两个离婚了，其实我也非常后悔的。那个后悔，你这两年也没看见你主动伸出橄榄枝吗？想到闹的时候那个面容，真的有点害怕。其实所有的事情啊，一定是双方的原因。我觉得这个大姐其实挺可怜的，可怜的不是你。该下狠手的时候，你是一点都不留情。我没有下狠手，净身出户就是。这是他自己说的。对呀，他自己说，一个跟着你20多年的女人，一个跟你生儿育女的女人，你让人家净身出户，而且你还说是他提出来。大哥说，他没想那么多，就说他说离就离了，先清静一段。你不怕这两年当中，他遇上另外一个男人，他再婚吗？你不怕吗？那个时候我还真没想过。所以这几个问题问下去啊，我觉得虽然你有种种的不理智，在那段时间你歇斯底里捶胸顿足，虽然你不相信的，但我依然觉得你爱他比他爱你要多。我不知道那个女人现在的情况是不是单身，还是她没有希望。我这样想可能有一些腹黑，但是我想说的是，你们俩之间，曲伟刚才那个观点我是认同的。那个女人只是体现了你们生活当中真正的问题。你们俩相濡以沫过了这么些年，也生了2个孩子，但并不代表这个男人有多爱你。我们生活当中其实不是每一次每一个人都有机会通过某一件非常刻骨铭心的事情来验证彼此之间爱得有多深，而你们恰巧有这么一件事情，而这件事情所映衬出来的就是你太冲动，而这个男人是蔫人吃豹子。我觉得他没有多爱你。其实我是爱他。你如果真的爱他，在他闹得最凶的那段时间你生气，但是你要知道他也很可怜，他也受折磨，他冲动的跟你离婚，提出净身出户，你也万万不可能让他一分钱都不带走。如果说我不爱他了，我跟他离婚，我就去找那个女的，那个女的现在也是单身的。你怎么知道他还单身？其实在那个两行了，我不否认说你可能在生活当中是一个踏实的人，没有太多的花花肠子，这些年来也是这么度过来的。但是你爱他有多深，这两件事情已经可见一斑。所以其实我认为你们不要再复婚。至少现在不能再复婚，复婚未必对你好。你不要以为你复婚了之后你们俩能够回到从前，经历了这么一次大的事件之后，你们俩之间已经很难再回到从前。在复婚之前就开始谈条件，那复婚之后呢？你觉得你们之间还能回到从前？所以我想说，大姐你别傻了。说句实在话，在最开始一个女人这么歇斯底里的闹，这么管你，的确会很烦的。但通常男人的表现是前三天很爽，后三天想她，那是一种习惯，那已经爱到生活当中的每一个细节去了。但你没有，所以我觉得你没多么爱她。我就不要复婚，现在不要复婚，复婚未必对你好，再多了解了解吧，多想清楚一点好吗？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我没有办法去说离婚到底是因为情绪管理不好，还是因为先生就真的做了对不起妻子的事情，这都是过去，没有办法推论。我们现在能看到的就是有人愿意重新回归到这段婚姻，有人在这个门口欲拒还留。我们所说的表面的情况其实非常简单，
注意两个事实就好了。一个是离婚之后妻子一直住在女儿那儿，女儿经常去爸爸那儿提出妈妈要跟爸爸复婚的请求。第二个事实就是妻子所述的，说他还在挣钱供我儿子读书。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至少在这两年当中，这个男人没有所谓的去花天酒地。也许他不爱这个女人，但是有一点可以说明，这个男人在离婚后的两年，他在尽一个父亲的职责。事实是他也没有去找那个女人，我想这就够了。生活没有那么多复杂的推论，当我们回头把生活像演戏一样的一幕一幕推出来的时候，生活都不美好，但有的时候就是一个推演，仅此而已。今天最重要的是说，想回归家庭的原因是什么？其实我觉得不妨直说出来。其实离开这个男人，你生活的不快，缺了这个女人的唠叨，你也缺了一些什么东西。虽然你有自由，我相信二十多年的情感总是有的。在出轨这件事情的态度上，大概有一个基本大家认识的理论，有或没有，只要你的配偶、你的另一半认定你有，基本这件事情就算有了，因为他感受到了，他被伤害了。你说他是幻想也好，还是什么也好，我们不追究那个人的责任，没法去追究。所以基于这个层面才会有老师说出来，难道你就那么清白吗？所以我想不追究，追究没有意义。希望两位考虑的很简单，二十多年，没错吧？双方都承认彼此对家庭的付出，没错吧？在离婚这个问题上，我相信也许不堪其扰，觉得离了就行，就像他提出的裸退的叫裸离的条件一样，他是冲动，他同样反正你现在跟我离了，我也摆脱了，也没考虑那么深。我觉得这件事儿可以这样，如果觉得离婚本身这个举动在这个上面是不公平的，考虑到你是一辈子为这个家庭的付出，那么应该有财产上的重新分割。所谓重新分割的概念是什么？是有一部分的房产和钱是归女士的，这样至少让女士在一个有所谓的个人收入的前提下，经济独立的前提下，能够重新去考虑这个问题。如果你现在举棋不定的话，这样能让她更明确，明确的知道女士到底是因为还对这个男人或这个家有感情，还是确实因为生活里她需要这个男人来养她。我们现在分不清楚这个，这个你愿意做吗？这个财产我不愿意分割。那你愿意复婚吗？下面的时间留给你们，一起进入真情流。其实我不爱的，其实我还是很爱的。其实两年，为什么不希望那个财产呢进行分割呢？如果是真的分割了，这个都是全部散掉了，是吧？你说复婚，其实我为什么那个我开始说是不愿意的，我也无了考虑，对吧？只要你真的是那个改掉以前那种脾气的话，其实我还是那个完全可以复婚的。如果真的是一旦分割这个财产了，孩子读书什么什么的那些都真的散了。哎，请亮灯吧，咱也别把那个决定做得那么草率啊，就像离婚一样。两位到门背后好好的想一想，谢谢两位啊，来，请回，请回，请回。谢谢你们啊！来，请关门。如果不是嘉宾自己站在这里讲述，可能你都觉得这像一场这个荒唐的闹剧，但是在现实生活当中它就上演了。那我们用很理性的角度来推论和推定的话，确实是二十多年的婚姻出现了问题，要不然不可能因为几个简单的微信或者二十多年前暗恋一个对象的出现而导致一段婚姻产生破裂。这就是生活嘛。来看看这对曾经的夫妻做怎样的选择，请开门。这个不要惊讶啊，我觉得大家的这种叹息也好，掌声也好，其实只说明一个道理，
就是不管这个世界是怎么样的，大家坚信一点叫公平。什么是公平？也许你在婚姻内部受尽了委屈和冤枉，但是在最后那一刻你处理的时候，让你们共同养育了两个孩子的母亲到临老临老了，一辈子没有工作，老无所依，在婚姻内什么都没有得到的时候，大家觉得这件事儿不公平。这些我想就是大家的一个态度。所以要不要复婚是你们自己的事情，在财产的分配上，希望本着良心和基本的法律精神把它做好，先离干净，想复婚才能复得干净，好吗？谢谢您，请回。